这期画面中，远处一台计程车高速往前行驶，突然一台银色轿车出现在路口，两台车闪避不及，直接相撞。银色轿车被撞飞后，再往旁边超商门口撞上。撞进超商的银色轿车，车头凹陷，车壳全毁，超商大门玻璃碎满地，停在一旁的小黄左侧保险杆受损，车身也都变形。碰撞当下造成巨大声响，吓坏附近不少居民。本分局于112年9月28日23:29获报，在丰原区仁洲街与丰北街口发生 A3 类交通事故。事发就在中秋节当天，当时银色轿车沿仁洲街往丰原大道前进，计程车沿丰北街往五权路方向行驶，双方车速过快，经过闪红灯十字路口没有减速礼让，才会酿成意外。双方皆无饮酒情形，本案噪音初步研判为是小客车未依规定让车，因小客车未依规定减速。中秋佳节合家团圆，却因在路口没有放慢速度，多加注意，造成车祸意外，所幸没有波及无辜民众，双方驾驶也都没有大碍，不过接下来得面临赔偿责任。三立新闻中部中心综合报道。